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2月3日。今天看到海外的万维网转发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最早刊登是德国之声啊，题目是香港律师李柱铭被提名诺贝尔和平奖。现在和平奖即将出笼了啊，每年一次，值得期待。今年呢，据说有香港民主之父之称的资深大律师李柱铭获得了今年诺贝尔奖的提名，给大家看看网上这个截图啊，这是李柱铭先生啊。那么呢，说是根据香港的媒体啊，叫香港自由新闻，还有挪威议员叫马杰德和弗罗里希递交了这个提名，就很多名人都可以递交啊，至于评不评是人家事儿。递交两个提名，这个提名两人本周一发表的一份声明中表示，他们希望透过提名能够鼓舞香港民主运动了。这李柱铭这个大家都知道了，82岁了，了不起啊。去年4月因为参加2019的香港民主运动被抓了，之后被释放。香港国安法生效前，他接受纽约时报采访时说，提倡蓝潮的人他们一无所知，他与蓝潮划清界限。马杰德表示，40年来李柱铭寻求通过一切可能的途径确保香港民众的自由和安全，他把一生都献给这项事业。他这个讲这话的意思，他主张合理飞呗。你像那些比较激进的啊，这个勇武派，这我也是不赞成，还是通过比较这个大众们都能接受的啊，虽然很温和，但是比较就理性的方式啊，这样不被对方抓住把柄啊，好一点。但是肯定了，将通过漫长的过程才能实现梦想，到现在位置都没有实现，而且这么多人，这个可以这样讲吧，牺牲了青春年华啊。你像黄之锋，那不已经判刑了，还有黎智英那么大年龄了，也正在等待这个法庭的聆讯呢。最后的结局肯定要坐牢。为什么？你想习近平做事这么极端，我每天都批评，但批评没有用，他不会改变，他会这个一路这样走下去啊，直到最后啊，这个中共的统治崩盘的、啊，毫无疑问，像李柱铭包括他在内的，这个很多香港人呢、啊，都做出巨大的努力和牺牲啊。那么我是没有什么意见，谁评上我都很高兴啊。问题是什么呢？我个人认为啊，根据中国的这个中共建政以来，你想数十年呢、啊，专制集权统到现在，一代一代的啊，这个文字狱啊，这个状况，和现在海内外这个民主运动的形势，我认为更应当提名啊，两个人应该是最好能保证他们选择其中一个哈、啊，一个就是川普，一个是魏京生。魏京生是个老问题了哈、啊。这个以前的诺贝尔和平奖给了刘晓波、啊，那是因为刘晓波当时在国内嘛。这海外凭什么奖的时候，他都是这样。你在国内的时候，他认为这个很重要；出来了，他认为不重要了啊。这也有一定道理，因为你是由一线到二线的嘛，在国内冒着枪林弹雨，当然这是看不见的枪林弹雨了啊，也冒着风险啊，这个提倡民主自由啊，那确实不容易，应该奖励。但是这个刘晓波，你看他获得这个和平奖之后，很快中共就是习近平这个政权啊，那下死手，最后把他泯灭了，泯灭在狱中啊。到现在为止，除了他，还有一个有名的，就是中国民主运动的先驱，也是这个在南方的监狱里哈、啊，这个大家也都这个一直都知道。还有这个秦永敏呐、啊，这个刘先斌啊，这个还有这个徐志勇啊，很多人呢、啊、等等哈、啊，这个都在这个铁窗生涯中煎熬啊。那但是有一个给海外的魏京生有最大的好处呢，首先他能保存这个就是这个他的目前情况下啊，他这种安全，也就是说他中共奈何不得他。这样作为一个民主这个旗帜啊，
我觉得是可能更有作用。原本呢，其实第一轮这个授予诺贝尔和平奖就应当给维京生。给维京生以后，你像维京生现在他的搞这个联席会议啊，虽然规模不大，这个但是他一直在就是不屈不挠的抗争，抗争这么久，从西单民主墙一直到现在，从在国内两次判刑到海外流亡海外，这个能做到这一点就是很不容易的，而且从国际社会来讲比较认同这个维京生。那当然有很多人也指责他，每个人都有缺点，无所谓的事，大方向正确。要给他以后就成为了一个什么，在海外的能够就是就鲜活的存在着的一个一面旗帜，然后身体搞好一点，说不定什么时候这个转型啊，即使现在不能实现，等4年川普再回来，或者蓬佩奥再上来，在美国的这个支持下，或许能够实现梦想。其实川普走错了一步啊，要再往前走一走，干得更猛一点。支持这个维京生为首的这海外的啊，这个民主运动啊，包括王军涛啊、王丹等等啊，那可能就成了。这个因素很多啊，我认为维京生，你不能从他个人经历和他现状啊，还是海那边的形势来看，给他更好。因为你要是给国内这个人，当然你是觉得在第一线是伟大，给他，但在狱中的，你可以给他这个称号，但是共产党肯定很快极端的就开始下手了，因为他有这个条件嘛。你维京生就不一样了，对吧？他现在可以在这个外面啊，带领这些中国的异议人士、维权人士、广大的劳苦大众啊，一起努力嘛，实现中国的这个梦想。这个如果再不授予的话，那错过机会了。因为这个时光就飞逝啊，年龄都大了，我都觉得自己现在上楼梯在这走，不像以前那么这个那么轻松了啊。你何况魏先生呢？魏先生，我见过他一次嘛，他也是那时和他见面的时候，他说他生病刚好，所以说这机不可失啊，时不再来。就如果能授予他，我是举双手赞成啊！但愿海内外的这些中国人呢，把目光放得远一点，心胸宽阔一点。每一个人都想，我看有很多人也是搞海外民运，成立杂七杂八那些组织，你根本都不是一个层次、一个档次。你或者是这个追随就魏京生啊，你或者追随滚贵，我看都比其他的人有影响力。龚贵他的长处是什么？他的经济实力雄厚啊，他的这个宣传平台人家非常的感召力非常强，他本身也年轻哈、啊，了不起。那魏京生的这个特点，跟我刚才讲到了吧？就说我觉得这个把这一次诺贝尔和平奖给魏京生啊，可是最好的选择。同时呢，就是如果是川普啊，不是魏京生，如果川普获得诺贝尔和平奖，我认为也是非常恰当的。因为什么？川普才干了4年，你想，薪水拿了4块钱，然后他的努力使这个中东和平，以色列阿联酋，对不对？这个之间的关系，那中东的和平他促成了，这也了不起。还有这个金三胖，就是这个辽东，这个朝鲜半岛的和平啊，谁搞过了？你像现在拜登一上来又和竞争两个就开始顶牛了，对不对？这个只有他才能放下身段啊，因为他不是官场老油子，他也是不怕屈尊呐、啊，还到这个朝鲜半岛上去访问呐、啊，这个还见竞争，或者在新加坡也见，这个举动确实是了不起，就是致力于世界的和平啊，哪有人像这个川普这样？而且最后的时刻，这个他指责别人舞弊，发生了1月6号这个冲击国会的事件，你看那么大的社会矛盾，最后他选择了还承认失败了啊，回到海湖庄园了，就眼睁睁看着拜登这个胜，这个取代了他的位置，他也认，这本身就了不起，所以我觉得要给他的话，可能也更合适。但是这篇文章
今天这篇文章讲说，川普的女婿啊，前白宫高级顾问库什纳和他的副手啊，贝尔·科维斯也被提名为诺贝尔和平奖候选人。提名理由是什么呢？是他们在以色列与阿拉伯国家关系正常化协议中发挥的作用。这个作用都是川普的作用，他这女婿就不行了。你根本，他这女婿要和魏京生竞争，那根本都不是一个层次上的，对不对？你和李柱铭竞争也不是个层次的，这不分不同的层次啊。我认为李柱铭和魏京生也没法相比，这魏京生太了不起了。你想，我们当年在黑暗中摸索的时候，还在这个那时候还对邓小平感恩戴德啊，说多感谢邓小平恢复高考了，包括我老乡在那上了大学，穷孩子读书能成为编辑，那感谢的不得了。那个时候，因为就是就讲到了第五个现代化，而且提示我们不要被邓小平欺骗。你这个确实太厉害，还有加入 WTO 世贸组织的时候，大家都说加入好啊，促进中国的民主。经济发展了以后，就会形成中产阶级，形成中产阶级了，自然而然民主就和平转型了。最后怎么样？一场空吧。共产党利用这个高科技、大数据啊、云计算、步态识别、脸部识别加语音识别，现在还来个健康码，来推广他的专制集权统治。说魏京生他头脑特别清醒啊，就为我认为他了不起。前几天我看郭文贵有个视频，就批评魏京生，说给魏京生点钱，郭文贵再讲了一下这事儿。我觉得给他点钱是应该的。你想，人当年在人民日报那时候，共产党还有点自信呢，把魏京生的照片登在报纸上判刑，现在敢吗？现在不敢，现在开始撒谎，都不报道。这就说明中国已经发生了变化。他这种发生变化的原因，就是由魏京生为首的这个民运人士的付出了这个巨大代价换来的一个社会进步啊。共产党的撒谎使得这东西这个一党执政不得人心的，所以都不报道。你看现在对郭飞雄他报道吗？他不报道，就像没发生一样。他不报道啊，这个是起到很大的作用，就是老百姓不知道这共产党厉害，管公检法司，管意识形态，所以为什么统治这么久呢？对不对？那当然，我刚刚讲到诺贝尔和平奖，我说他女婿啊，也不是最好的人选呢。那么至于说这个什么美国的律师肖维茨，这个等等啊，是他提交的库什纳。这个还有这个，这里讲到还有其他的一些人提名嘛，很多哈。你比如说俄罗斯的著名艺人是刚刚被普京关到大狱里边3年半的，叫纳瓦尔尼呀，这也了不起，但是他也不能和魏京生相比，对不对？还有挪威的大臣什么埃尔维斯图，这个等等啊，这些人当然也很了不起了，但是我认为啊，不如魏京生和川普，最好就能在他们两人之间啊，看看经过投票。这个选举哈、啊，能够最后得出一个结论呐、啊。那么，这个我是他们两个人不论谁获得诺贝尔和平奖，我都举双手赞成。当然，我的意见一点没有，我都一点没有用哈、啊，我都是这个就是闲聊天吧，就是讲讲废话吧。因为你不讲废话，这个也你在国内没有讲话机会是吧？你在国。在海外最起码可以讲讲废话，在国内要讲的废话讲不好，你拍马屁拍到梯子上你都踢你一脚，还关到监狱里，对不对？那个陈仁杰不就是湖南的吹捧习近平没吹捧好也判刑，陈仁杰对吧？所以我讲这事情就是供大家参考吧。那当然2021年的诺贝尔和平奖提名已经截止了，这个现在正在很快就要评选，那么10月份才能公布哈、啊，但愿公布的结果就是美国前总统川普，著名的这个民主运动的先驱魏京生大哥哈、啊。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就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